你知不知道在申请工作的时候呢，一封求职信可以让 HR 快速的了解你。一封好的求职信呢，不但只可以让 HR 对你留下好的印象，而且可以提升你获取工作的机会。今天呢，我们想和大家分享的就是如何写一封好的求职信。Hello， 大家好，我是 Jess。如果这是你第一次观看我们频道的话呢，我们频道的内容主要是有关于面试和工作方面的。如果你喜欢这种内容的话，别忘了按赞、订阅及分享我们的频道。今天呢，想和大家分享的就是如何写一封求职信。求职信呢，本身是一个简短的文章，详细介绍了你所拥有的技能，而这些技能呢，是对于你所申请的工作是有帮助的。求职信的内容呢，包括了姓名、个人描述、问候以及介绍段、技能以及个人成就、结尾，还有你的联络方式。第一，求职信的格式。网络上有很多免费的求职信的格式，你可以选取一些和你行业有关的求职信的格式，或者是点击我们的资讯栏的连接获取。第二，写下个人的详细信息，写下你的姓名、地址、联系方式以及技能，然后在下方呢向 HR 表示问候，记得要用正确的称号哦。第三，展示你的技能和成就，详细的介绍你所拥有的技能以及过去的工作成就以及你得到过的奖项，并且向 HR 讲述你如何可以把这些技能帮助公司的成长。第四，附上你的联络方式，在结尾的时候别忘了向 HR 表示感谢，并且附上你的联络方式，以方便 HR 可以联系到你。在这里呢，有小小的提示想要和大家分享，就是检查语法。我发现很多人都会忽略这一块，在你发送求职信之前呢，有必要检查所有的语法，避免让 HR 对你的印象扣分。好了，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此为止。好的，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于你和你的朋友有帮助的话呢，别忘了按赞、分享及订阅我们的频道。如果你有什么疑问的话呢，可以在我们的下方留言。我是 Jess， 在下个星期一晚上7点钟见。